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我是小徐。今天来了一辆奔驰 GL350，这辆车报修的问题是打方向有异响，马上给大家听一下。这个异响，可能视频里面听的不是特别清楚。就是这种咚咚咚的声音。马上把车升起来看一下底盘是不是有地方坏掉了。这个异响的原因已经找到了，就是这个方向机的胶套损坏了。左边有2个，右边有2个，一共有4个。胶套老化之后就没有了缓冲作用，所以说左右打方向的时候会产生异响。马上把这个胶套拆下来看一下。右边2个胶套还算是比较好换。拆掉方向机的固定螺丝。这就是方向机的胶套。现在很多车都没有这个胶套了，都是直接螺丝固定的。就是这个胶套，一共有4个。现在拆左边这个就要相对于右边的要复杂一点，因为这边有一个前桥差速器给挡住了。前差速器刚好挡住这个螺丝，这个距离太短，螺丝拿不出来，需要把前差速器的3颗固定螺丝拆掉，才能把方向机的固定螺丝拿出来。这样看就一目了然了吧？这个车的底盘算是比较复杂的。近距离给大家看一下啊。这边只能用扳手拧螺丝，看到没？这边的胶套还要坏的厉害一点，这颗螺丝被挡住了，拿不出来。现在松掉差速器的固定螺丝，3颗螺丝已经松掉了，现在只需要把差速器往上面抬着一点，这颗螺丝就能拿下来了。4个胶套已经全部拆下来了，给大家看一下全貌。这4个缓冲胶套就是因为时间长了，这个橡胶已经全部老化了。这个是新的部件，新的就长这个样子。装上去方向机是不会左右晃动的。装这个是有方向的，花费半个小时，已经装好了。装这个的时候最好是打一点机油或者黄油，很轻松的就装上去了。本来我以为要拆这个前桥差速器的，结果看了一下，只需要拆3颗螺丝就搞定了。所以说有的时候多动一下脑子没有坏处。给大家看一下这辆车的悬架系统，看看这个下摆臂和我手一样粗。这个车是带空气悬架的。看一下这个车在举升机上面有多大啊！这后面还可以拖房车。看一下底盘啊，这个车已经是10几年前的车了，跑了20多万公里了。现在主要的问题呢，就是烧机油比较厉害，其他的话倒没有什么毛病。这边是它的后悬架系统，这个是它的后减震包。现在装好了之后，左右打方向这个异响已经没有了。如果说你们的车子打方向有异响，可以检查一下这些胶套。除了这个胶套，还有方向机球头、减震器轴承、转向柱轴承和万向节
有可能导致这种异响，大家可以着重检查一下。视频的最后啊，老规矩，给大家听一下这辆车的音响效果。大家可以听一下这音响效果怎么样啊？我们不适合，也不想认输。好几次我们抱着彼此，都是想要哭。成天是这样的一切，都只是开始。我觉得是所有的一切早就已结束，不想再约束，不可再痛苦。会有更好的出路。你最近不说话。听完我觉得还行吧，不知道你们怎么看啊？好了，这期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啊！喜欢小徐视频的，记得点赞加关注哦！感谢大家的观看。